Hello， 大家好久不见啦！其实上周要跟大家说一声不好意思，因为我们停播一集了。这周呢，马上回来跟大家一起重新重温一下我们最熟悉的 NBA， 也是最关心的 NBA 啦。首先第一桩也是我们目前最大咖的 LBJ LeBron James， 他刚已经入主了现在的洛杉矶湖人队了，也是震撼了很多人。这是号称 The Decision 第3集啊，球哥在包另外一个东西给你。另外一包呢是 DeMarcus Cousins， 他跑到了勇士队去了。哇，这对勇士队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皇上驾到！洛杉矶湖人队今年夏天以4年1.54亿的大合约签下了 NBA 的联盟第一人 LeBron James。原先说是要签下1+1合约啦，如今却是一口气签下了4年。看来皇上铁了心要在洛杉矶走完 NBA 生涯了吗？可以说集篮球智商、传球、得分、防守于一身的詹皇，才刚宣布要加盟湖人后的1个礼拜，湖人球团就接连搞定了 Rajon Rondo、JaVale McGee、Lance Stephenson 等自由球员的签约。湖人球团也表态说，下一季主打快节奏，传球跑动要求相当的高。有了这些球商高、机动能力与防守能力兼备的球员，LeBron一旦成为了他们的核心，绝对有机会扳倒勇士队的。那让我们反观一下勇士队啦，在成功的留住原班底的情况下，今年还签下了前鹈鹕明星中锋 DeMarcus Cousins。内线的破坏力1等1的表弟，居然以中产的530万低薪加盟勇士，这个舒适圈真是越来越大了。但回神以现实面来看啦，伤势可能还是最大的隐忧。但走了 McGee 而补进了更强势的表弟，绝对是利多。唯一要思考的可能只是在什么时间点，让进攻全面的表弟搭配什么样的球员，才能发挥最大效益了。第二个球哥精选的交易案呢，也是我个人非常扼腕，也是痛心的一则交易案啊。Kawhi Leonard 这个可爱的风波已经平息了，总不会马刺平白无故什么都没拿到吧？他们换到了一样是暴龙的头牌救星 DeMar DeRozan， 所以球哥其实蛮替他抱不平的。我们赶快来看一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啊！打从 Kawhi Leonard 受伤以来，就一直有传言说他对于马刺队医的不满，扬言要离开待了7年的圣安东尼奥。所以说当时湖人是他口中最有可能的下家，只可惜事与愿违啦。最后与马刺谈妥的却是暴龙愿意送出当家球星 DeMar DeRozan。消息一出，立刻引起这位为多伦多付出10年光景的一哥的极度不满啊！其实 NBA 在商言商本来就是家常便饭，但是听说暴龙总管 Ujiri 曾在几个礼拜前的夏季联盟就答应过他，我绝对不会交易他的。双面人逢场作戏的态度，也难怪 DeMar DeRozan 会如此被送啦。但言归正传，马刺不仅送出了 Kawhi Leonard 到多伦多，也一并把当家射手 Danny Green 给打包了。此举可以看出暴龙非常想要改变例行赛一条龙、季后赛一条虫的状态。有了攻守兼备的 Kawhi Leonard 与外线射手的补强，对暴龙绝对有着很大的帮助。重点是人家得愿意为你打球啊。而马刺更是补进了2号位上强而有力的得分箭头 DeMar DeRozan， 虽然3分线不是那么出色，但是他的中距离、切入破坏力与低位单打技巧绝对可以帮助马刺在青黄不接的时代里稳住一定的战力啦。在感性上虽然替 DeMar DeRozan 感到遗憾，但是理性层面上这笔交易又未尝不是一个双赢的手段咯。Carmelo Anthony 到底去了哪里了嘞？我已经告诉你了最终的答案了，他已经口头上答应了休斯顿火箭队，即将以一个老将底薪的签约到了休斯顿。应球哥不专业的讲评来喽。火箭将以底薪1年240万的价码签下这名昔日的得分王 Carmelo Anthony。Melo 上个赛季在雷霆打出了生涯新低的数据，平均只能拿下16分左右的效益，与雷霆显得有些格格不入。如今将成功加盟火箭，是利还是弊，就得看看本季火箭的锋线阵容了。本季因为豪华税的限缩，火箭实在没有办法在与 CP3 达成4年1.6亿的情况下，留住防守署的 Ariza 以及 Bahamute， 这让 Melo 在防守上的缺陷被球迷们以放大镜来进行检视。如今在空间有限的情况下，要如何弥补防守上的弱点？火箭或许可以朝另一个方向来思考哦，那就是继续强化进攻。当你有了后场双星的加持，又进一步得到 Melo 的火力配置后，虽说防守会出现贫弱，但是进攻的大升级绝对是可以预见的。火箭最终能以1年240万签下 Melo， 这或许是他们能做到的最大极限了。洛杉矶问题军团，还有现在的马刺跟暴龙整个易主之后，有新的一个局势了。加上休斯顿现在整个 level up， 新球季绝对是精彩可期啦。OK， 聊完了今天的 NBA， 球哥下个礼拜我们再次再见了，拜拜。